享受哦，我的心碎，几寸红扎几回，那我要如何好处才是天，好处是地，我会去找。心爱，心爱的，心爱，轻轻的享受哦。阿德老师改的词我不敢说他写的好不好，但是我要讲的是你唱的太好了，因为你把所有的细腻的转音唱的真的非常到位。因为这首歌你要把变成是台语的，很多人无法度去接受，甚至是无听过台语歌的人就会感觉说有会格格不入吧，或会有点颠覆了传统，有点怎么样，他们想不到它的结合点在哪里。会当很合理化的说这首歌会用做台语歌，无法度有一个合理的理由，但是你唱出来，为你的口中唱出来，就是这么合理，这么好听，这么优美。所以你要珍惜到你现在这么漂亮的灯音的美感，一定要好好的珍惜，赶快过关，我期待你过关。我觉得你今天就是唱这个歌就是
在你还变身还没有完整之前，完美的纪念。